嘟嘴卖萌真的还适合你吗？不知什么时候起，嘟嘴成了很多女孩的拍照必杀技。面对镜头嘟起嘴巴，一脸无辜。我们身边很多30-40岁的女人也喜欢做这样的表情，有时看了不免尴尬。我一直觉得30多岁有30多岁的美，18岁有18岁的美，何必人人都伪装成少女呢？案例分析：阿梅是一位10岁孩子的妈妈，已经年过40，平日里偏爱可爱的着装风格，每天还会在网络上分享一些嘟嘴卖萌的照片。不仅如此，就连和别人聊天的时候，她也总喜欢做出嘟嘴的样子，像一个天真无邪的孩子。我们总说不管什么年纪都要保持心态年轻，但心态年轻就只有装嫩这一种表现方式吗？有一次，他带着儿子去游乐园玩，一路上都在嘟嘴自拍，并且还传到了朋友圈里。他的这个行为引起了儿子的不满，儿子说：妈妈，以后能不能不要再嘟嘴自拍了？这都是我们班的女孩子才会做的动作，我同学的妈妈都特别有气质，根本不会做这样的动作。妈妈听了儿子的话，满不在乎地说：你懂什么呀？妈妈这是心态年轻。还有一次，她和几个闺蜜在一起吃饭，期间大家拍合照，所有人的表情都很自然，只有她惯性的嘟嘴装嫩。有人忍不住私下冷嘲道：40岁的人了，她怎么好意思天天嘟嘴卖萌？1-2张拍来玩玩就好了，所有的照片都这样，至于吗？的确，万事都讲究适可而止。一个40岁的女人非要整天做出18岁的表情，多少会引起身边人的反感。喜欢嘟嘴的原因：爱卖萌。嘟嘴是自拍时代的经典表情，可以给人一种无辜的感觉，显得年纪小，萌萌哒。很多大龄女青年也对此乐此不疲。其实这个表情并不适合过了30岁的女人，萌绝不是单纯的做几个表情的事，真正的萌还是讲求心理生理的配适度的。无意识动作，有些女人可能从小就养成了这样的习惯，只要撒娇就会嘟着嘴巴，就算年纪渐长也没有意识到需要改变。解决方案：学会微笑，用微笑去代替嘟嘴。笑容能给人传递愉悦和明媚，而嘟嘴除了臭美卖萌，并不能传递任何信息。私下做，假如你并非出于装嫩等心态，嘟嘴纯粹是种习惯，那么在过了适合的年纪后，不妨将这个调皮的小习惯转为私下行为，比如在和另一半单独相处的时候。告别嘟嘴卖萌的意义。每个年龄阶段都有其独特的美，放弃嘟嘴卖萌是你接纳自己走向成熟的第一步。请学会挖掘适合自己年龄阶段的美。如果你对美的追求只停留在被夸奖好年轻好可爱，那不是有点可悲吗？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们走过的路、遇见的人、读过的书、经历的世事都构成了我们气质容貌的一部分。好好充实自己，你会发现淡定、从容、有内涵、有气质等形容词比可爱更能让你会心一笑。仰视而俯视，请正视。一个美人必定有一双美丽的眼睛。所谓美丽的眼睛，不仅仅是指眼睛长得好看，还包括了它里面的神采、态度。一双美丽的眼睛里面总是闪烁着星辉，深邃且有内涵。和人眼神接触的时候，充满善意与真诚，且淡定自若，毫无闪烁游离之意。案例分析：瑶瑶工作能力出众，但她有个毛病，看人时眼睛总喜欢向下瞥，难免给人傲慢之感。同事们觉得瑶瑶不太好相处，每次聊天都不愿正眼瞧大家，太傲气了。
有一次公司举行庆功宴，瑶瑶作为颁奖人，一一为大家颁发礼物。然而她的眼神全程都是俯视，让上台领奖的同事感觉很不舒服。有个同事忍不住了，私下找到瑶瑶质问：瑶瑶，就算你能力比我们强，作为颁奖人也没有必要用这种不屑一顾的眼神看着大家吧。然而瑶瑶的回答让人出乎意料：我从小就有社交恐惧症，不敢直视别人的眼睛，长大工作后这毛病一直也没改过来，我绝对没有看不起大家的意思，实在非常抱歉。原来瑶瑶从前非常内向，和人打交道的时候总是害怕看对方的眼睛，后来干脆眼神向下撇，久而久之，这种俯视就成了一种习惯。不同眼神角度所传递的信息。在摄影机的镜头里，视角分为仰视、俯视和正视，这3种视角能够表现人物的不同心理状态。仰视，仰视带有一种尊重、崇拜的意味，当然有时候也能表现出人物本身的低微。俯视，俯视是一种居高临下的姿态，会给人一种轻蔑和不屑一顾的感觉。正视，正视的时候，视线与身体保持相同的方向，眼神与对方持平，这是较为正常的一种视角，也是平等自信的表现。除了正视外，无论是仰视还是俯视，都比较容易传递让人误会的信息。解决方案：对着镜子练眼神，每天把自己打扮得美美的，正视镜中的自己2到3分钟，和镜子中的自己说话。这个办法可以让你看到别人眼中的你。当你开始能自然地正视镜中的自己时，你就慢慢拥有了直视他人眼睛的勇气。社交关系中保持平常心，不要妄自菲薄，也别自持过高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优缺点，在社交关系中，人人都是平等的，没必要恐惧或过度自傲。拥有一颗平常心，你的眼神也会变得更亲和。正视的意义：传递尊重与平等。正视是一种平等的眼神交流，既不谄媚也不轻视，对万事万物都保持尊敬和适度的距离，于己于人都是一种舒服的眼神。利于沟通，当我们能自然地正视对方眼神的时候，代表我们的心态处在一个相对稳定和自信的状态，在这样的气场中，双方的沟通能更加顺畅无阻。坐眉坐相如何优雅？对于女性来说，优雅的坐姿是一道美丽的风景，能够让身边的人赏心悦目。在葛优瘫风靡全民的时候，你是否还记得坐如钟的标准坐姿？案例分析：小颖是一个很不错的女孩子，就是有个小毛病，坐姿非常不讲究。她只要一坐下来，就不自觉地岔开双腿，还喜欢把一条腿架在凳子或别的物品上，像是去踢馆的黑社会成员。过年，男友将小颖带回家，开始1-2天，她还稍微矜持了一下，起码做到坐有坐相。然而，在渐渐和家人熟悉后，她的本性就暴露了出来，总是瘫坐在沙发上，双腿岔开放在茶几上。男友的父母见了非常惊讶，男友的母亲把儿子拉到一边：小颖是不是最好注意点坐姿啊？这副样子让来串门的亲戚朋友看到了多不好啊。男友听了母亲的话后，责备了小颖2句，但小颖并不在乎。我平时在家就是这样的呀，如果你和你父母接受我，就应该接受我真实的样子，实在不能接受，我们就分手啊。男友十分无奈。后来小颖跟着男友一家出去拜年，在走亲访友期间，她依旧没有改变这种豪放的坐姿，随心所欲。
亲戚朋友都在背后指指点点，认为这个女孩子太没有教养。小颖的男友一家都特别郁闷。坐姿不优雅的原因，很多女性坐姿不优雅，最大的原因就是不懂约束自己，怎么舒服怎么做。然而，这种随性的态度放在自己家还没什么，如果在公众场合也如此，那就近乎失礼了。翘二郎腿，女性翘二郎腿显得过于不拘小节，跟大老爷们似的，丝毫没有女性的矜持。还有，长期翘二郎腿容易造成驼背，对颈椎伤害也比较大。岔开腿，有些姑娘大大咧咧，坐下来后喜欢像男人一样张开腿，脚放在茶几或者其他物品上，这种风格江湖气太重，而且极度不文雅。抖腿，有些姑娘一坐下来就不由自主地开始抖腿，很多时候就是无意识的动作，这显得十分轻浮。解决方案：并拢双腿。正确的女性坐姿，首先坐下的时候应该并拢双腿，千万不要大开着，尤其是在穿着裙子或者短裤时，非常不雅观，尽量避免翘二郎腿。可以学着女明星那样将两腿搭着向前方稍微斜伸出去，既优雅也可以避免走光。不要抖腿，抖腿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习惯，让他人感觉你非常不耐烦，或者心里不安、急躁。所以在别人面前千万不要做抖腿的动作，以免暴露你躁动不安的心理活动。脚步离地，坐下后不要把脚抬起来放到茶几或者凳子上，不仅不卫生，还很不礼貌，在公共场合甚至是有失公德的。坐姿优雅的意义，赏心悦目。优雅的坐姿就是一道风景，让你身边的人如沐春风。当你穿着得体的衣服，化着精致的妆容时，如果没有优雅的坐姿来与之相匹配，那你也是与优雅无缘的。提高好感度，优雅端庄的坐姿能够提升别人对你的好感度。当你在公共场合时，无论是约会、小聚，还是开会、商务，优雅的坐姿都能让别人感受到你的尊重，氛围也更加愉悦。